we'll all be born again. When the winter days are dead and we shed our silhouettes, we will all be born.谢谢爸爸妈妈、哦、那么辛苦将那么美丽大方的秀珍养育长大，现在我要把她娶回家，那我一定会一辈子对她好，呵护她，保护她，不让她受到委屈，要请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也会孝顺你们。其实那个秀珍啊，个性从刚才可以看得出来啊、很执着的哦，有些事情可能他认定的是这样，哦，他可能就会这样去做，有时候会觉得不太会，感觉不太会转换。其实好听就是执着，不好听就是固执。但是既然娶了他，就是要去忍受他，接受他，哦，好吗？好。谢谢爸爸妈妈包养这么大，然后包容我的不好的脾气，就像爸爸讲的，就是有时候会很执着，因为我觉得坚持自己是对的。没事没事。好在家在台中，不是家在台北，所以就是如果希望。爸爸妈妈可以就是让我的人发展。